看见了又能怎么样？那我就换个地方长。骨头饭碗里用来迷惑老子。长也行。怎么吃饭？饭了，人呢？来了。洗手洗这么久。哎，这什么生菜啊？你要是不够吃，再加点。来来，真是的。不给我吃。就知道人脑吗？这生菜肯定有问题，我得好好换一下。坚持为香蕉天天不，没什么事好谈。我看妈妈吃我鸡腿。看我的。哦。这马上可以吃到还不错。老鼠。竟然有鸡腿还真不错。老公，你这边干嘛不吃啊？哦，我这里吃包的是。不吃饭了，不吃饭了。哦，你是不是想什么好吃的了？没有，我在想什么？没有。鸡骨头啊！鸡骨头对，肉啊，我藏在这里。哎，肉呢？拿起来。